大家好，今天呢又要给大家推荐一款非常好用的多功能聚合类的 AI 工具。这款工具对于很多在校学生以及职场打工族的朋友来说，那一定是必备的。具体怎么使用非常简单，打开之后呢，默认是这样的一个界面。这里你要注意它已经是默认永久欢迎光临的状态。什么别低头，什么会掉，对吧？也都是有目共睹。所有高级功能，你想怎么嗨就怎么嗨。我们首先一样来看或者说我带你们先通览一下，它这里面的内容非常多。比如说图片上传的就要叫图生文，文生图，到输入链接的提问，包括上网的一些查询，比如说你任何你跟网络跟相应的一些关键词相关的内容都能够获取，甚至还能够对于视频内容进行提炼、解析和总结。除此之外呢，底下也可以有很多一些快捷的回答，任何你的问题都可以在底下的这个输入框里面去输入。不论你让它帮你去生成一些论文或者说帮你去写一些调研述职报告或者说一些视频脚本，或者说一些作文，全都应有尽有。不仅如此，点击底部这个 AI 任务，这里面的内容可以说是海纳百川，包括了文本总结、写作、改写、文本检查，以及各个娱乐媒体平台的一些内容的输出，不论是图文类的、笔记类的、视频类的，全都是应有尽有，包括短视频的。那这个你不用说了呀，包括一些专门的社交媒体的一些内容。哇塞，你让我讲什么是吧？包括跟旅游相关的，比如说一些 Vlog 包括一些脚本剧本这些都可以。包括一些跟知识相关的，比如说一些文本甚至一些改写包括一些翻译基本上都应有尽有。然后呢，除此之外，你甚至还可以让它去帮你去创造很多一些创意相关的内容，比如说写书、写小说、写电子书、头脑风暴，包括一些相关的一些业务方面的一些延展，包括呢各种各样的一些代码，你能想到它都能帮你写代码，你能想象它有多么强。包括游戏相关的，绝大多数都是一些推荐。比如说呢，一些游戏的攻略，比如说你到某一关、某一款游戏，比如说举个例子，黑神话悟空，你打到一个地方你打不过去了，你在这里就可以问他玩哪一个地方，比如说你打那个金石长老打不过去怎么办？他这里面会给到相应的技巧，包括手机游戏的推荐，你可以问他目前有哪些好玩的游戏，他都能够一五一十的告诉你，所以说含金量很高。那么接下来呢，我们一样来看首先呢就是这个图像上传。点击之后呢，这里面有很多选项。一般来讲我会建议大家使用自定义请求，然后呢选择你的手机相册，它会自动打开你手机上面的内容。然后呢，我随便选一张图，然后呢我们直接点击之后呢，它会自动识别。这个时候你可以向它提出相应的要求，比如说这里可以支持语音输入的，跟大家讲一下，帮我描述一下这幅画的内容。好，这个时候它就点击发送。这个时候呢，它就会根据你的需求来帮你自动去解读，这就是叫图生文。什么意思呢？就比如你可以通过一张图，让它帮你去延展出相应的，这个有点像，如果你是学生朋友的话，你比如说看图写画你们应该经常会有这样的问题，对不对？那么这个功能呢，实际上就能够很好的帮你们去解决这样的疑惑。它会告诉你这幅画描述了一幅白色的鹿，鹿角非常的庞大而复杂，似乎是画面中的中心焦点。鹿身上有一个小人，是一个精灵或仙女，正骑在鹿背上。背景充满了流动的色彩，主要是蓝、绿色和棕色的漩涡，让人感觉仿佛是在水中和梦境之中。整体风格具有奇幻和神秘的氛围。哇的，你说这个自当雅量是不是？我自己写我都写不出来这个东西。我讲真的我现在因为我经常写一些都是测评类的，你让我现在去写这么感性的东西，我还真写不出来。所以说这个含金量还是蛮高的除此之外呢，右上角你可以看到它这里面是支持多种接口的，默认呢实际上就是已经是 4.0 的接口了。这个含金量，你让我讲什么？是不是？包括各种各样的一些延展和扩展都可以，甚至你可以调节它的语气。比如说我刚刚选择的是默认的语气，那你也可以把它设置成一些浪漫的语气。那么这样的话呢，它生成出来的内容呢，可能相对来说会比较浪漫是这样的一个技术用法，所以含金量蛮高的。输入链接提问呢，实际上就是能够做页面链接的提取。什么意思呢？比如说你有一篇文章，或者说你是一个网络的一个链接，你可以把这个链接呢粘贴进去，然后呢它会自动提取这个链接当中的所有文案信息。比如我举个例子，百度文库是吧？那比如说有些百度文库，那有一些你把它粘进去之后呢，它会自动提炼百度文库，比如说这篇论文或者这个报告里面的核心卖点，你就能够把这个卖点和就相应的内容给它提取出来，做成一个概括，或者说一个读后感是这样的技术用法。这里我就不延展了然后呢，处理相应的文本一样道理。实际上呢，就刚才的呢是网页模式，
这个呢是本地文件模式，它支持的类型很多，可以看到包括了像一些 Word、像 PDF、PPT， 包括 Excel 全都可以。再往下呢，这个呢就我刚刚讲叫纹身图。那比如说默认它实际上就已经给到相应的一些文本信息了，然后呢我们只需要点击什么？点击这个发送，它就能够自动帮你去生成。这里呢因为时间关系我就不过多展开了，基本上呢你们只需要静静的等待，它就会自动生成。再往上呢就是一些上网的一些查询，比如说我问他一个问题啊，最近有哪些好玩的游戏？好，我们点击发送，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它已经在进行搜索，并且进行总结了，我们只需要耐心的等待。那么这个时候它就会自动帮我们提取出相应的游戏，一共提取出了10款游戏。我相信对于经常热衷于游戏领域的小伙伴来说，这些名字不用讲，应该都是2024年比较热门的游戏了，是不是？这些游戏呢我都是第一时间的收录在我的数据库里面，这里都没什么说的了，含金量也都是非常高。你甚至可以再精确一点，比如说2024年的11月有哪些新推出来的一些热门游戏，它这里面会给到更加精准的一个内容，这里不用说了。然后你可以看到它这里面甚至连来源都有，各个地方各个网站包括各个 Steam 的排行榜，也就是说什么呢？它是支持上网搜索功能的这个 AR 的工具，这个含金量也都是懂得懂。因为实际上很多一些同类啊，它基本上都是基于原有的数据库，它不能够上网。但是如今的这款神器呢，它是支持上网搜索和汇总功能的，这就意味着它有着无穷无尽的可能性。也都是一样，点击右上角可以自由调节对应的端口和接口，这里呢我就不需要过多展开了，我相信大家也都秒懂。再往下呢就是处理一些视频，这个也很好理解，你可以将任何视频平台的视频文件链接直接贴进来，贴进来之后呢也都跟之前一样，跟那个文本的链接是一样的，它能够自动提取视频当中的内容，包括视频主要讲述的是哪些内容，它可以把它完全汇总成一段话，或者说汇总成一个概括，便于你更好的去了解。因为你如果从头看到尾的话很费时间，但是这样的话呢就能够解决我们很多的一些问题，是这样一个技术用法。再往下呢就是一些图像生成，将文字变成图像，这个就刚刚前面讲过的一些内容啊。当然了，你顶部的高级功能的项目，它覆盖的含量或者说它覆盖的含金量会更高，下面的都是一些常规的，这个没什么说的了。比如说一些问答类的，比如说我怎么样才能这都是一些常规的问题，包括一些读后感，这都没什么说的了。那我在这里我也可以去问他一些其他的问题，比如说我就问这样的一个问题吧，你如何评价帝国时代这个类型的游戏？好，这个时候他已经给到相应的参数了，相应的一个回答了，你可以看到你基本上讲的还是比较靠谱的，对不对？如何评价某一个系列，如何评价某一本书，如何评价某一部影视剧，都是一样的逻辑。他给我的答案是什么？是一款经典的即时战略。因为我本人比较喜欢玩这个类型所以我就刚才就是脑海中无意当中就闪现了这样的一个词汇，所以我就让他去帮我生成这个内容。它这里面也会给到几个特点，一个策略性，对吧？一个教育意义这个确实是有。尤其是你玩了个战役关，像那个蒙古那一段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对蒙古的历史是不太了解的，但玩完蒙古之后我知道原来是这么一回事。包括多样性因为它不同的种族不同的文明拥有独特的单位就是特色兵种嘛，这个很多小伙伴秒懂。包括支持多人模式，这个没什么说的了。你还可以点击更多，点击更多呢它会生成相应的更多的内容，它会变长，点击变长呢它会在原有的文本基础上再继续扩展，这里呢也都大同小异，我都不需要过多展开了。那么再往下呢就是相应的 AR 任务， AR 任务呢就更加精确更加精细。比如说呢文本总结，那可以总结任意的文本，你比如说你从其他地方复制了一段文案，然后呢你内容很多，你不知道怎么去看，你也不想去看，不想浪费时间，在这里呢你只要把文本信息贴进去，它会自动帮你提炼是这样一个技术用法。再往下呢比如说一些创意我觉得这个也很硬核那比如说我来让它生成一个东西帮我生成一篇关于游戏的推荐。好，这个时候我们等待来 come on let's go， 那很快，你看就很快。这个呢实际上叫合集推荐，看到没有？它这里面就比如说沉浸在虚拟世界的奇妙的旅程当中我跟大家分享几款我最近比较热衷的一些游戏，比如说第一个最终幻想7重置版，第二个是对吧，包括老头环，包括这个都不用讲了。你在这里面如果说你这些游戏呢你可能你觉得不是很爱玩，你可以把它换成相应的内容，你就可以在上面的标题命名的时候呢就直接说帮我推荐某一款游戏的一个内容，
啊，是这样的点，然后它就会基于你给到的具体游戏来去做推荐。好，这样的话就更加好用，更加实用，这个我都不需要过多说了。包括短视频相关的也都是一样，比如说你的目的什么，比如说你是一个口播类的、科普类的、教学类的，还是说一些带货类的，你在这里面呢跟他说清楚，他就会自动帮你生成相应的文案。如果你本身也是从事着文案创作，尤其是新媒体板块，我为什么今天要去推荐这样的东西？因为我马上应聘的岗位就是这个岗位，知道吗？就是新媒体文案创作和创意相关的啊，新媒体运营。那么这个时候呢，我就会需要大量的脚本去测试，去大量的一些内容文案或者说一些相应的信息去拍摄和录制相应的一些视频，然后通过数据跑出来的结果来找出一个比较适合自己的风格和赛道。所以说呢，这个功能对于很多从事新媒体的朋友来讲，你们是千万不要错过。点击顶部这个社交媒体呢，实际上会更加的精准，它是基于不同平台做的相应的内容。比如说个人简介，点开之后呢，你就可以根据你自己的需求，比如说你是游戏类的，你是娱乐类的，你有哪些诉求，你的特征，你的卖点是什么，你的特长是什么，你就告诉他，让他帮你生成一段相应的文本信息啊，也是非常简单，非常好用啊。那么像这样的内容很多，包括一些跟旅游相关的，比如说你要写一个旅游的笔记，比如说一些就是旅游的攻略啊，这也都可以。包括一些跟交际相关的，比如说一些回复信息啊，这个也很实用了。比如说你跟朋友、亲朋好友互动，或者说你在追求另一半的时候呢，有一些话术，对吧？祖师爷是吧？祖师爷的话术，你就可以在这里面让他去帮你生成。所以说呢，整体来讲还是比较好用、比较实用的。包括一些其他的类型，比如说帮你写一段故事，帮你写一首歌，哇，这个都有啊，是吧？你自己感受一下，这个含金量还是蛮高的啊。包括很多一些其他内容，比如说跟工作相关的，这个对于职场小伙伴来说，肯定也都是刚需。创意相关的，基本上我刚刚也都说了，跟新媒体板块，包括内容头脑风暴，包括一些品牌相关的一些塑造，这个是跟 slogan 相关的，包括一些编写，包括一些游戏，比如说你也可以让他推荐一些游戏，比如说我来让他问一些。帮我推荐一些不错的 IPG 游戏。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怎么样啊？哦，他还会接着问是哪一个平台，安卓的。好，我们继续回答。好，给我写5个最受欢迎、有高评分的手机游戏，给每个游戏附上一个非常简短的描述。哇，你自己感受一下，哇塞，真的好棒呀，兄弟们，你自己感受一下。5款在安卓平台上受欢迎且评分高的 IPG 游戏，它给到了几个？我就说你爱不爱玩吧，你干不干硬不硬吧。所以说含金量这一块也都是什么有目共睹。那么你之前提问的内容，它也会给到历史记录，便于你去查询，便于你去搜索和找相应的内容。除此之外呢，你在这里也可以直接去问啊，不需要那么复杂。在这里呢，也可以调整你的模型啊，右上角这里也可以调节模型。比如说呢，我后续可能会需要用到一些视频脚本。帮我写一段跟2次元动漫相关的视频脚本。好，我们把它发送出来看一下。当然可以，以下是一段关于2次元动漫的短视频脚本。自然生成了。好，这个时候已经出来了。我的乖乖，连分镜都有哇！你自行感受一下，这个好硬核哇！那视频开头背景音乐渐入，画面展示出各种经典动漫角色的剪影。哇，他连分镜都帮你做出来了。哪怕你完全零基础，你用这个东西，你分分钟就能，你一天你何止上面领导安排你只要做10个创意文案，你一天可以出100个甚至1000个，能听懂这句话的含义吧？因为它不会限制你的使用次数。哇，你自行感受一下这个，然后场景切换到什么这个就是卡点视频，然后呢场景切换，对于每一个角色进行介绍，然后呢切换到这相应的延展，这个实际上就切到那个漫展，包括 cosplay， 就是真人和平面之间的互转。哇塞，你就说这个含金量，所以说千万语言是尽在不言中啊，这不用说了。那么与此同时呢，点击右上角的齿轮，这里面也可以进行相应的参数调节。当然了，实际上已经不需要调节，因为默认已经是永久欢迎光临的一个状态。所以说看到这儿，我相信很多小伙伴应该也都是4个字送给大家，懂的都懂啊。那么今天的这个工具，我觉得在目前市面的所有同类 AR 工具当中，我愿称它为最强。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今天要去隆重推荐它的原因。今天内容我强烈建议大家一定要收藏，而且一定要持续关注这个板块，因为这个领域我会持续更新，持续带给你们更多的功能。因为这个工具我早期有推荐过，但是当时是没有附带这个高级功能的。那么如今的这个高级功能的含金量，我相信大家也都秒懂，这里呢就不需要过多展开。那么也都是一样，希望大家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主页上面看一看。至于更多的精彩、更多的干货，我们也是明天晚上同一时间继续在这里，我们不见不散喽。